第176章神秘的老人。手掌有些颤抖地拖着这张看上去犹如一碰就会化为粉末的残破图片，萧炎眼瞳中充斥着难以掩饰的狂喜。他没有想到，在这极度偶然的情况下，他竟然会得到一份神秘的残破图片。看着泛黄图片之上的那些神秘路线，虽然萧炎依然是看不懂其中的奥妙，不过这些路线的勾勒却是让他隐隐的有些熟悉，因为这种神秘图片他曾经在魔兽山脉与小医仙探宝的那个山洞之中看见过。那份代表能够寻找到传说中排名异火榜第3的净莲妖火的神秘地图，那种异火即使是药老也给予了极高的评价。在当时从他口中说出净莲妖火之时，萧炎不难察觉到话语之中的那抹惊叹，能够让得曾经站在斗气大陆巅峰的药老都如此反复赞叹。由此可见，那净莲妖火究竟强横到了何种地步，用焚尽万物来形容它似乎并不为过。啧，好运的家伙，竟然会在这种地方找到那没有半点头绪的地图残片，看来你与那净莲妖火还真是有几分缘分啊。萧炎的心中响起了药老那蕴含着许些不可思议的惊讶声音，显然他从没想到过萧炎竟然能够在短短1年之内得到2块神秘的地图残片。萧炎笑了笑，笑容着透着许些激动，小心翼翼地握着神秘残破图片，强行压制住想要把那界中的另外一块地图拿出来做对比的冲动，深吸了一口气，想要平缓着心中因为这极其意外的收获而造出的波荡。而此时店铺中的那名白发老者也终于是做完了手中的工作，不过他却依然没有抬头，苍老的声音平淡地在房间之内回荡着：你是要购买塔格尔大沙漠的地图吧？听得老者的询问声，萧炎这才转过身来，缓缓行至柜台前，微笑着点了点头，颇为客气的道：老先生，能否给我一份最精准与详细的沙漠地图？东西在柜台上，自己选吧。老者并没有特意起身介绍的意思，反而只是淡淡的道，这模样极其不像是一个生意人。瞧着老人这特意的态度，萧炎有些愕然，不过现在有求于人家，他也只得无奈的点了点头，随意的从柜台上挑选了一张看上去颇为详细的地图，然后小心翼翼地摊开手掌上的那块古朴地图残片，轻声询问道：老先生，不知道您这里是否还有这种地图残片？听着萧炎的问题，那本来正专心致志地绘制着地图的老人手掌为不可察地颤了一颤，那精心绘制的路线便是出现了略微的偏移，微微皱了皱眉。老人终于是缓缓抬起头来，目光在萧炎手中的残破地图上扫过，浑浊的老眼中却是掠过一抹莫名的意味。望着那张抬起来的苍老面孔，萧炎不禁微微愣了愣，这张面孔左脸颊到眼角之处竟然有着一道骇人的疤痕。虽然老人眼神颇为平和，不过这道疤痕依然让得他添了一分隐隐可见的凶气。你以前见过这种地图的残片？眼睛在萧炎身体上那代表着炼药师身份的长袍上扫过，老人的声音中略微有几分诧异。闻言，萧炎眼眸微眯，笑着摇了摇头，道：我曾经在一处拍卖场中似乎见过这种地图残片，当时随意的竞争了一下，不过最后由于对方出价太高，所以我便放弃了。今天忽然在老先生这里见到这块地图残片，似乎和我以前所遇见的有些相像，这才想要询问一下。净莲妖火可不是常物，这种排名异火榜第3的妖异火焰，可能够让得任何一名与世无争的隐士心生贪婪之心，所以萧炎可不会傻到直接说明自己便身怀一份残图。哦，目光扫过萧炎的脸庞，老人似乎也是相信了他的话，淡淡的道：没了，这也只是我偶然得到的，以我多年制图的经验来看，这似乎只是一份地图的残缺片段。那老先生能否告诉我，您是在哪得到它的？萧炎眉头微皱，继续问道。沙漠中挖到的。老人平淡的语气没有丝毫的波澜。对于老人这极其不负责任的回答，萧炎苦笑了一声，手掌握着残缺图片，道：老先生，能将这块地图卖给我吗？我愿意出高价。不卖。老人缓缓低下头，再次将心神投注到那尚还未完成的地图之中，语气虽然平淡，不过却有种毋庸置疑的态度。瞧得被一口拒绝，萧炎愣了愣，
眼眸逐渐的虚眯了起来。不管如何，这张地图残片他是势在必得，别说对方只是一个看似手无缚鸡之力的老人，就算是真正的换成了一名强者，他也一定要想法设法的将之弄到手中。毕竟净莲妖火对他的吸引力实在是太过巨大，说不定日后想要焚诀进化成天阶功法，这在异火榜上排行第3的净莲妖火将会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就在萧炎心头翻滚着念头之时，心中忽然响起药老的淡淡声音：“小心点，这老家伙不是个普通人。”闻言，萧炎心头猛地一凛，急忙在心中道：“老师，这老人有古怪。在我的探测下，这老家伙的真正实力应该在斗皇级别，不过他似乎受到了什么奇异力量的压制，体内的实力现在仅仅只有斗灵强度左右，可即使是这般，要杀你也是易如反掌。”药老饶有兴致的道：“斗皇？”心头震了一震，萧炎在心头失声道：“怎么可能？这加玛帝国的10大强者中，只有3人是斗皇强者呀！这人又是从哪里冒出来的斗皇强者？我怎知道？不过你所说的那些强者，都只是明面上的。加玛帝国也算是一个大帝国，总有不少的强者不喜欢那般的抛头露面，一些强者更是性子孤僻古怪，跑到这沙漠边缘来贩卖地图，也没什么好奇怪的。”药老随意的道。萧炎无语，片刻后在心中苦笑道：“可为什么偏偏要让我遇上？也许是你运气好吧。”药老有些幸灾乐祸的笑道：“小家伙，别再打我的地图的主意了，我不稀罕钱，拿上东西走吧。另外也别打着什么强的念头，那对你没什么好处。”老人挥了挥手，淡淡的道，他似乎并不怕萧炎拿着手中的残片跑路。缓缓地吐了一口气，萧炎无奈地摇了摇头，道：“的确，在一名或许曾经是斗皇级别的强者面前，我还真不可能强。”咔！手中缓缓移动的墨笔猛然一触，随着清脆的声响戛然而断。老人视线死死地盯着地图上那被涂了一大片墨的黑迹，半晌后抬起头来，凝视着萧炎，浑浊的眼瞳之中，淡淡的寒意逐渐地萦绕着。“你究竟是谁？”老人手掌在桌面之上的某处轻点了点，那敞开的大门竟然便是轰的一声关拢了过去。老人眼光凌厉地顶着萧炎，一股冰冷的强横气势从老人体内扩散开。就在冰冷的气势对着萧炎压迫而来时，药老的灵魂力量将萧炎包裹而进，让得他免除了对方气势的压迫。“老先生别误会，我并不认识您，只是我这人天生感知力有些怪异，对身旁的一些能量感触特别深。先前刚好探测到老先生体内磅礴的能量，所以望着反应如此剧烈的老人，萧炎摊了摊手，退后了2步，笑道：“老先生，我并没有其他的意思，只是真的很想得到这张地图残片，它对我很重要，还请您能通融一下。当然，您可以说出你需要什么东西来交换，只要我能拿得出，一定不会拒绝。”小子，没想到你也有些底子。瞧着那竟然在自己的气势下丝毫不受损的萧炎，白发老人忍不住的有些惊异道：“呵呵。”笑了笑，萧炎当然没有蠢到将药老说出来，不可置否的微微点了点头，笑着扬了扬手中的那块地图残片，道：“老先生，您认为如何？我说过，我不会将它出售给任何人。你如果真打算强行带走，那也就别怪老夫我以大欺小了。”淡淡的说了一声，老人背后一头白发无风自动，冰寒的斗气缭绕在周身。被老人一口回绝，萧炎眉头紧皱，他没想到这老家伙竟然如此顽固，看他的模样，明显是并不知道凑齐这些残片后就能够得到寻找净莲妖火的地图，可他却依然不肯答应将之出售，这实在是让萧炎心中有些恼火。“老先生，这东西今天我是势在必得，就算您不答应，那小子也说不得也要强行带走了。”脸庞上的笑意逐渐收敛，萧炎无奈的道：“凭你，老夫我虽然因为一些缘故隐居了几十年，可却还轮不到你一个2品炼药师对我如此说话。”听得萧炎如此说，老人苍老的面孔上浮现一抹讥讽的笑容，冷笑道：“撇了撇嘴，萧炎不再与他废话，
脚尖一蹬，身形急退向房门处。找死！瞧着萧炎的举动，老人脸庞上煞气闪过，那道狰狞的伤疤更是显得凶狠了许多，脚掌在地面一踏，身形闪电般的对着萧炎狂射而去。在老人闪掠之时，店铺之内冰寒之气迅速弥漫，淡淡的雾气也是缭绕其中，将萧炎的视线完全的遮掩。被周围的冰寒雾气遮掩了视线，萧炎脸庞微微一变，他知道这次恐怕真是有些麻烦了。